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六度探索节目。今天我们将挑战性的探讨一个引人注目的事件：贵州省卫健委党组书记杨慧被查。据财新报道，杨慧因涉嫌严重违纪违法，正接受贵州省纪委监委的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值得一提的是，在他任职期间，曾发生备受关注的2022年贵州大巴侧翻事件，造成27人死亡，20人受伤。杨慧的职业生涯从贵州人口报助理记者开始，多次担任重要职位，包括贵州省援鄂医疗队武汉总领队。然而，他在担任贵州省卫健委党组书记后不久便被查。近期，贵州卫健系统多位官员也相继落马，显示出该领域的反腐力度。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风云变幻的贵州卫健委，杨慧的生辰与贵州大巴侧翻事件。在贵州卫健委的故事里，杨慧简直是个传奇人物。这个传奇从他的苗族故乡毕节开始蔓延，跨越时间和空间。在他的任期中，最为轰动的事件莫过于那场让人心碎的贵州大巴侧翻事故。根据中国媒体财新的报道，贵州省卫健委党组书记杨慧因涉嫌严重违纪违法，正在接受贵州省纪委监委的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事情发生在2023年6月11日，而仅仅一周前，他还在珠海、中山、佛山和广州四市考察交流，谈笑风生，意气风发。在接受贵州省广播电视台采访时，杨慧还信誓旦旦地表示要打造中医药医疗服务的贵州样板，看起来真是前途无量。然而，杨慧的仕途并非一帆风顺。2022年9月18日凌晨，黔南州三立高速贵阳往荔波方向发生了一起客车侧翻事故，出事的大巴载有47人，这些人是疫情转运人员，大家在车上并不知道等待他们的将是死亡的阴影。事故共导致27人不幸遇难，20人受伤。这起事件让杨慧和他的团队面临巨大的压力和质疑。现年51岁的杨慧，1973年6月生人，苗族，贵州毕节人。21岁那年，杨慧从中央民族学院毕业，憧憬着新闻事业的光辉前景，成为贵州人口报社的一名助理记者。2000年，他调任贵州省人口信息中心记者、主任助理、正科级，在宣传人口和计划生育事业上留下了自己的印记。贵州人口报作为贵州省人口和计划生育宣传事业的重要阵地，见证了贵州人口和计划生育事业的发展。2004年到2014年，杨慧历经磨练，先后担任贵州省人口和计划生育委员会办公室副主任、主任。2013年，卫生部与人口和计划生育委员会整合组建为国家卫生和计划生育委员会，贵州也迎来了一场机构革新。2014年2月，贵州省卫生和计划生育委员会成立，杨慧担任贵州省卫计委办公室的主任。2015年10月，杨慧调任贵州省疾病预防控制中心党委书记、副主任。2018年3月，国务院再次机构改革，国家卫生计生委改革为国家卫健委。同年11月，贵州省卫生健康委员会挂牌成立，杨慧在机构改革后任贵州省卫健委副主任。新冠疫情期间，杨慧担任贵州援鄂医疗队武汉总领队，带领团队驰援武汉。2020年2月，贵州省援鄂医疗队工作组从贵州省疾控中心出发，义无反顾地奔向了抗疫前线。3月25日，杨慧随贵州省第八批援鄂医疗队172名医护人员和援鄂前线指挥部驻武汉工作组完成任务，光荣返程。2020年9月，贵州省卫健委获得全国抗击新冠肺炎疫情先进集体荣誉称号。援鄂归黔五个月后，2020年8月，杨慧升任贵州省卫健委党组书记。然而，光环背后，危机四伏。贵州卫健系统近来也频频爆出问题。2024年5月15日，贵州省卫健委卫生计生监督局局长金龙任上被查。同一天，贵阳市政协副主席梁显全、
也因长期在医药卫生系统工作的问题落马。杨慧的故事告诉我们，仕途如同一场命运的角斗场，鲜花与荆棘并存，辉煌与坠落往往只在一线之间。他曾经的辉煌，如今的失落，给贵州卫健委的未来蒙上了一层阴影。也许，正如那些被疫情转运的大巴乘客一样，他们都在等待一个不知何时会到来的转折点。在那阳光明媚的贵州高原上，医药反腐的飓风一刻也不曾停歇。而这次风暴的中心人物，正是贵州省卫生健康委员会的一把手杨慧。这个曾经在医疗界头顶光环、迎风破浪的女性，如今却因涉嫌严重违纪违法，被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让我们把时间倒回到4年前，那时杨慧还在新冠疫情的前线上奋战。她是贵州省援鄂医疗队前线指挥部副指挥长，武汉工作组总领队，带领队伍直面病毒，在最艰难的时刻守护人民的健康。正是这段惊心动魄的经历，让杨慧在2020年8月迎来了她的职业高峰，被提拔为贵州省卫健委党组书记。然而，谁又能预料到短短4年之后，这位英雄会成为反腐风暴中的一个重要目标呢？杨慧的职业生涯可谓跌宕起伏，他从贵州人口报社的记者一步步走上卫健委的高位。他出身并非医学专家，而是毕业于中央民族学院中文系。工作初期，他在贵州人口报社挥洒青春，后来在贵州省人口信息中心担任主任助理。然而，命运的转折点出现在2004年，他踏入了贵州卫生系统，历任原人口计划、生育委员会、原卫计委办公室副主任、贵州疾控中心党委书记副主任。直到2020年，他终于登上了贵州省卫健委党组书记的宝座。世事难料，这句话用来形容杨慧的命运再合适不过。他在任期间不仅主抓党风廉政建设，还大力推进国家区域医疗中心的建设，力求改善贵州的医疗资源分配。然而，杨慧并没有医疗背景，他长期从事的是行政党建和纪检监察工作，这让他在各种公开场合反复强调党员纪律和廉洁从业的重要性。然而，正如一个笑话说，他讲的太多，以至于自己都信了。其实，杨慧的反腐态度一直颇为坚定。今年4月，他还在贵州省人民医院给全院党员干部上了一堂党纪学习教育课，强调要争做纪律的模范学习者、遵守者、执行者。他特别提到，要深入推进医药领域腐败问题的集中整治，推进医疗机构及工作人员廉洁从业的行动计划。然而，现在他自己却成了反面教材。这就像是一个守卫宝藏的骑士，最终却被发现私藏了一块金子，荣耀背后的阴影逐渐显现。去年以来，贵州的反腐风暴愈演愈烈，从医院院长到医保、卫健、药监系统的多名官员相继落马。贵阳市第一人民医院的原院长张云，贵阳市卫生健康局的原局长梁显全，贵州省卫健委卫生计生监督局局长金龙，乃至3期的宋宇峰都未能幸免。杨慧这位曾经在反腐风暴中穿梭自如的骑士，终于也被卷入了这场无情的风暴。尽管杨慧在新冠疫情中的表现让他赢得了不少掌声，但政绩无法掩盖过错。他在任期间，贵州省确实在医疗资源优化上取得了一定成绩。通过与广东等医疗资源丰富的省份合作，贵州先后建成了北京积水潭医院、贵州医院、广东省中医院、贵州医院、上海儿童医学中心、贵州医院等多个国家区域医疗中心。杨慧的家乡毕节也成功引进了浙江省人民医院的资源，在毕节市第一人民医院建设国家区域医疗中心。这些措施确实促进了贵州医疗服务水平的提升，但风光背后，杨慧所涉及的腐败问题却令人生疑。从去年11月广东省卫健委原主任朱红主动投案，到今年4月其前任段宇飞接受审查调查，杨慧与这些落马的老同事有什么瓜葛吗？这些疑问就像是电影中的伏笔，引发了无数猜测。不难想象，
随着杨慧的落马，贵州省的医药反腐行动只会越来越强。毕竟，反腐是一场没有终点的马拉松，每一位参赛者都必须在这场比赛中保持警惕。杨慧的故事就像是一面镜子，照出了那些在反腐风暴中徘徊的身影。他曾是反腐的倡导者，如今却成了反腐的对象，真是令人唏嘘。在这个故事的最后，让我们记住一句话：能力越大，责任越大。希望那些仍在奋战的公职人员能够吸取教训，不忘初心，坚守廉洁，真正做到为人民服务。毕竟，阳光总在风雨后，风暴过后，定会见彩虹。谢谢大家收看六度探索，这是一个由科学家、经济学家、媒体人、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网友与六度 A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修正错误。网友可以参与讨论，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六度世界网址是 6du.world， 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